异想之兆已经上线，直接送上卡组和实战攻略，让你一天清光所有任务。首先是卡组，斯内普和赫敏两套任选其一。我个人是比较喜欢赫敏，相对安逸，不像斯内普需要跑来跑去，而且普攻是没办法在两个头之间弹射的。烟花和毒液记得往中间放，可以同时打到两个头。实战部分，第一关欺负黑巫师，别的小卡拉咪都不用管，直接围着小红帽一顿暴打，用黑魔法打败黑魔法。第二关，地上的绿色毒圈一定要避开 ，BOSS 的直线型攻击要避开，这两个比较痛，其他技能伤害都不高。如果某一个头旁边没有玩家，这个头就会发出嘶吼，对全屏造成伤害，6星伤害为608，稍微注意一下就行。另外说一下这两个救人和被救的任务，5星和6星都可以完成。开战一段时间后，中间的头会张开嘴进行全屏吸附，类似黑巫师的能量漩涡，被吸到嘴里就会丧失行动能力。吸附完毕后，中间的头会获得少量护盾，打掉护盾就可以救下被吃掉的队友。如果你想完成被救的任务，直接送饭上门就行。不过要注意，不要5个外卖员一起送，一旦全部被吃，就会直接团灭。打法上最好是集火攻击左右2个头，多用钻心进行输出，在全屏吸附之前击杀一个头就会好打很多。另外，这个副本刷感谢信超级快，1星难度3分钟一趟，3封感谢信，神秘商店老板连夜跑路，快发给你的小伙伴一起嗨皮吧！